如果大麻合法化会发生什么事？来看看美国的经验。目前美国有38个州开放医药用大麻，其中24个更开放娱乐用大麻。美国智库整理了开放娱乐大麻的各州资料，结果发现未成年人施用大麻的比率没有因为解禁而增加，施用古柯碱人口的比率也没有明显变化，代表没有因为接触大麻就去用更毒的毒品。另外，大麻合法州的暴力犯罪率没有上升，大麻导致的交通事故也没有明显增加。但专家指出，大麻的医疗效果还需要更多研究来证明。最早开放娱乐大麻的华盛顿州，大麻成瘾的案例明显变多，也急需检讨原因。所以，大麻合法化的结果并不是完全没问题哦。